今天发现很多玩具，玩具怎么是彩色的？应该被裹上了泥巴。先把玩具捡起来看看，一条鲨鱼，一辆摩托车，一辆压路机，一辆坦克，一辆摩托车，一架客机，一辆火车，一辆挖掘机，一把玩具枪，一辆集装箱卡车，一架直升机，一头霸王龙，一辆警车，一辆搅拌车，跟我去清洗干净看看。一条鳄鱼，一辆自卸车，一头大象，一辆搅拌车，一辆三轮车，一辆救护车，一辆警车，一把玩具枪，一辆教运车，一辆挖掘机，一辆摩托车，一辆摩托车，一辆消防车，一辆集装箱卡车，
你们喜欢哪一个玩具？